家好，今天我要画一个像这样子的小人偶。植树节了，那我们就画一个戴着绿帽子的一个小女孩。我们帽子用这个颜色来画。眼睛的时候需要画两种颜色。头发加一点深色，好看得出这是头发。或者你可以用二到三个颜色都可以，反正随你想要。接下来我们画他的脖子部分，还是一样用上肤色给他的脖子画一下，然后我们要画上他植树节的小裙子。想让它变得更好看一点，
我们可以用深一点的绿色给它加点装饰。我们可以给它加个袖子，因为现在天气依旧还不是特别热的时候。然后如果你不会画手的话，干脆把手画到后边去就算了。接下来我们可以给它配点装饰，可以写植树节快乐。加上你喜欢的字标或者小图案。或者喜欢艺术字的人可以加上艺术字。你还可以用其他的颜色，或者用那些你加有马克笔的，用它的系统来写一些植树节快乐的事情。然后我们可以画一下它的背影，这些字它得有立体感，所以我们可以把它画成像这样子。接下来别忘了签名。谢谢观看。